为着要增加急救的量能，高雄市府甲高雄医学大学合作，打算用6天的时间，予小港病院来乘做重度急救的责任病院。市府表示，目前高雄4间重度急救病院是拢伫咧北平的医学中心，这2档小港病院重伤甲急诊的患者拢有增加，让高雄的医疗资源需要提升。 高雄市长陈其迈大旗啊，上阵将小港镇定顶南高雄90万乡亲的健康交给小港病院来守护。这是市府甲高医合作，未来要将小港病院提升做重度急救病院。因为高雄的重度急救病院目前拢是集中伫咧北高雄的4间医学中心。市府表示，小港病院的急诊人数增加，甲113年逐个月平均测5525人次比起来，今年到目前已经增加27%，其中重症的患者加15%。南高雄的救护量甲能力拢需要再提升。包括各科的这个急救医师的助诊，还有医疗设备的同步的这个提升等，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咱台湾来讲不惜打猪。 高医表示，小港病院要摕到重度急救的认证，6年估计要开将近8亿。因伫182年已经起好急重症大楼，现在上界要紧的都是人力招募。虽然全台湾病院拢面临医护人员欠缺的问题，不过高医有正完善的人才培育体系。那我们会把人力还有我们的体系的一些医院，看看怎么样把它吸引过来到我们小港医院，那来。 大家一起来做哦，不然真的跟市长讲的一样，我们每天的急诊病人真的是非常非常多，包含医、包含护、包含检、包含放等等的这些医师人员，所以整个紧急医疗能力的建制是一个团队的不管是质与量的向上提升。市府表示，除了小港病院以外，目前台东病院、北控制病院冇计划要提到重度急救病院的认证。高雄已经迈入超高龄社会，医疗资源的提升甲普及化，绝对是一件好代志。记者柯家族柯昭勇高雄采访报道。